大家好，这里是 Blue Blue 动物园，全世界的动物都给你们找来啦。今天咱们来看国外动物园里的火烈鸟。火烈鸟光泽闪亮的红色羽毛，远远看去就像一团熊熊燃烧的烈火，所以就有了火烈鸟的名字。你看它头上长着又细又密的羽毛，把头染得通红通红，好像偷偷喝醉了酒。其实，在火烈鸟小的时候，它的羽毛是白色的，但是因为它们喜欢吃小虾、小鱼等含有虾青素多的食物，然后莫名其妙把虾青素的红颜色给变成了自己羽毛的颜色。你说这是什么神奇魔法？忽然有个想法，如果一个小孩每天都吃胡萝卜，长大后会不会变成小黄人？火烈鸟喜欢居住在淡盐湖附近，那么问题来了，天天喝盐水可不行哎，会生病的。还好盐湖附近一般会有间隙泉，就是每隔一段时间喷一次的泉水，原理和火山爆发差不多。不过间隙泉的水温和滚烫的开水差不多，火烈鸟没水喝，只能去喝这个滚烫的泉水。久而久之，它们竟然习惯了喝烫水，练就了一身不怕烫的本领。下次你再看到火烈鸟，就可以跟人介绍说：嘿，你知道这火烈鸟可以喝烫开水不？火烈鸟一生只有一个伴侣，所以也象征着忠贞和爱情。如果你下次去动物园，一定要牵着你爱的人的手去看火烈鸟哦。这里是 Blue Blue 动物园，复杂的人事处多了，来看看简单的动物呗。下一期带你看长得很萌却是食肉动物的一种罕见猛禽，还有北极熊啃骨头的吃播哦。记得点赞关注哦，谢谢你的支持。